新工作上班好几天啦，已经适应的差不多了。我们工作性质特殊性，都是跟着客户的工作时间走。客户下班后，我们加班也没用，所以到点就准时下班。今天公交车人很少哦。回到家里，发现灯开了，男朋友今晚难得早下班，放下包包，看男朋友在做什么，把晚餐的菜和配料都洗好切好了，这色彩搭配还可以。锅里在煮的腊肉，还帮我蒸了紫薯。米饭还有2分钟就煮好了，看看他现在炒什么菜？山药红萝卜炒鸡肉，看着很好吃的样子。这边炒好的是蒜苗炒腊肉，2个肉1个蔬菜就做好了。我还要先打包1份饭盒，明天带公司吃。每个菜都要1点。做饭1小时，吃饭10分钟。吃完饭，男朋友洗碗，我拖地。忙碌的一天，早点洗刷睡觉吧。明天见，晚安。